如果是一个女生的话，我的存在就是 the best thing already. What else do you need? 难道你说我不够吗？欢迎回到黑卡 Key 的 Gen Z Decode， 我是信，我是 Ru， 我是小龙，我是 Andrew。我们今天要讨论的是 Gender Issue 性别平等。所以在我们的调查当中，其实有75%觉得新加坡性别不平等。觉得新加坡算是还好的，我经常出国嘛，所以我就以男女平等之可能是因为我们有外国的那个 experience， 所以我们来 compare 的时候是很不一样，来这里比较好。那比如说，你在哪些国家有见到很夸张的男女不平等的？我可以说吗？这一种话我不是从那里耶。OK， 可能就今生的体验吧。就是我在日本实习的时候，就会因为你是女生，就要你端茶，就要你做一些妩媚的事情。就是明明就是同一组的人，为什么是我要倒茶？哦，我韩国朋友也是这样跟我说，对吗？呀，而且在日本的那一种习俗那里，女生做这些东西是应当的。那个时候他们也是有点惊讶，说啊你不想做啊？那么你去刀啊？你那么有空吗？然后他们就会OK， 可是日本人不会对外国人有这样子的一个 expectations， 可是他们对自己人就会可能会比较加强一点。对啊，因为以前我在印度读书的时候 ，right， wow，it was horrendous， it was 新加坡还 OK，say 我们在班里 ，right，then 如果有一个男生 ，right，he put his hand on my shoulder， 他动我 something 没问题。但是如果我去借一个东西比如我借一个 pen or something right， 我这样 right，hey you start， 我老师会这样讲，那我也很生气。Just because I'm a girl, I get scolded and I'm slut. 我去韩国因为我自己一个人去嘛，因为我是工作的关系。然后 I mean I love Korea, but Korea is weird. Korean men are weird. 他直接从就是电车嘛下来之后一直跟着我到我回到我酒店。It's captured on streamer. It was broadcasted online， 而且我的视频的那些人就是一直跟我说，就在 comments， 因为是 live 嘛，所以他就会说 don't turn back， 不要看，不要转过去，他还在跟着你那一种东西。问题是这不止一次，在7天我在韩国发生了4次，而且都是不一样的人。那你会害怕吗？他们跟你回家的时候，那你怎么办？肯定啊，因为幸好我住的不是 Airbnb，that's why 我觉得如果女生要出国的话，一定要酒店，因为酒店有柜台，就是那个 front desk， 直接到 front desk 问有人跟着我，可不可以帮我一下子？他们就报警。其中很有趣的是女生有88%觉得有性别不平等的情况，然后男生只有65%，所以更多女的会觉得有性别不平等的情况。就比如说，你们有遇到什么性别不平等的情况吗？我有，因为我是个dancer right， 大部分我们都是女生的，如果有男生比较好啦 ，you can do stunts, you can do a lot more with guys。但是因为我们so desperate for guys right，then 我们的组长 right， 他会每次接受那些不能跳的男生，then 那些很会跳的那些女生 right，they always don't get in。then 我觉得是很不公平。I'm so sorry if my dance crew see this. I'm so sorry。你那有没有种族歧视？说吧，种族歧视？说，不是性别歧视。我每次去健身房的时候，你知道吗？我都刻意，我看了那个洞，我看了他们被抓什么我每次去健身房，我就刻意避免有女生的地方，就算有女生我也不去了，所以我就故意去练，就 OK。就比如说我那天我要练腿的话，我就不练了。我看你大家女生，算了，不练了。我还会刻意打电话给我朋友说，我可以去你的健身房吗 ？OK。没有女生 OK， 我可以终于可以练腿了。就你尽管是看的话，都会被别人说你是色狼。那你们觉得在职场上性别歧视存在吗？我觉得我工作之后有更大的这一种感受，因为很多成功的故事都是由男生来说。That's why female empowerment is such a 这么大的一个东西。现在你看那些 Disney movie 都有那个 Prince， 那个 Snow White， 那个 Sleeping Beauty 都有那个 Prince。Get out, bro！ 如果我有一点点炫富 ，like I show my wealth， 人家就会觉得是我爸爸的钱，我男朋友是不是很有钱，我家里是不是很有钱？可是明明就是你的钱，大姐在赚钱 ，OK？但是
很多人其实就算是一个 like bystander， 然后他在看的话，可能第一个想到的也是就是他爸爸很有钱。网红这一类很多人就是有钱的话就会被说是卖身啊，就是你跟谁睡了你才有这个工作。like So irritating. Oh my god. 可是这个是很平常的一件事情，我觉得我每天都听到。如果换成我买一个兰博基尼，人家就会说来，像 Naomi Neo 这种。对，我本来就是赞赏刘冰牛，对，我记得他的 comment 都有很多不好的评论。他有讲过 actually， like 很多人以为是她的老公的钱 ，but it's her own money。然后我们就是调查了大家，就是问他们说，女性就应该承担更多家庭责任嘛，比如说做家务啊、带孩子啊。然后这个算是性别歧视吗？然后其实有75%觉得算是性别歧视的。Yes， 算了， Yeah 肯定算。其实这也关系到就是传统的一种观念吧，对，就是我们到以前中华文化的皇帝的那一种开始传统的那一种，你知道吗？你就以前就有很多人说，女人就是要打扫，就是要持家，就是要服侍丈夫，然后男人就是要出去打猎，然后去赚钱，这一类型的，对于我们人来说算是天生的一种感受吧，就是如果你当妈了，你肯定是要想照顾自己孩子的，对不对？所以还是你当父亲了，你就会想要我可能要赚多一点钱来维持我家庭这种东西。I mean 现在的男生我说没有打猎 ，right？ So 我们扫地 for what？ Get it？ OK， like 你有打猎 ，OK， 你上班，但是女生也是有上班，对 right？ 所以为什么没的那个责任感是我们的 ？Like why？我在家里，我有一个女佣。如果她出国她回家的时候，then 我妈妈会做那个家庭那个整个她会自己做。then OK， 我觉得还 OK， 因为是我妈妈自动去做。It's not my father go and say you go do or what。但是有一些时候我觉得她有一点过分了。then 如果我妈妈在做一些东西then 我爸爸会说can you help me go take water or something like that。then 他说I busy now I do later can。then my father will say Walao you damn stupid you damn useless like that。那我觉得很生气耶。那我又不是对我爸爸生气，我对我妈妈生气，因为我觉得为什么你不可以自己说you damn stupid。我觉得我们女生我们比较submissive by nature， 但我们不敢说你现在非常不公平了。那你爸爸有叫你做什么东西吗？呀，以前我很年轻的时候我7岁的时候我爸爸会给我5毛钱去拖他的袜子。So that was my favorite way to earn money, and I love to do it。我很喜欢沙龙拖袜子赚钱5毛钱。I love doing it. Then one day I just woke up. Then I was like, why the hell am I taking off his socks for him? Yeah. Then 我爸爸叫我去拖他的袜子Then I was like, no. Then he was like, you do it now. Sorry. You do it now. Sorry. My father got Indian accent. I'm so sorry. 我觉得在家就你有手脚就自己做啊。没有差啊，你可以自己洗自己的东西，自己洗衣服，自己洗碗碟什么。不过 OK， 我觉得我有很多男性的朋友都会自然觉得，就是女生可能要干这些东西。我个人是 OK 了，没有差就自己干。所以你愿意当 house husband？ 对啊，我觉得照顾孩子，自己孩子 OK。我觉得别人孩子看了就很烦。那比如说你当 house husband 的话，你会怕别人对你有异样的眼光吗？没有啊，这蛮酷的。我可以。是 flex 对啊，你就到处炫了，就都这个年代，全部人都是说，你要是让你老婆干这事情的话，你不是男人什么的。所以现在很多时候，我的朋友，就算那些很 man 的朋友，都是有这种想法的，他们都就很炫酷。对老婆好是一个 showing off thing。可能也很多女人会觉得是我的孩子，我想照顾。所以如果她想做的话，还是不是歧视呢？我觉得是看个人的吧。这种，可能你觉得别人的 couple dynamic 是歧视，可是他们自己不觉得。就他那个女的就本来就想做，right？ 对，他们就本来就想要生孩子，本来就想要照顾自己的孩子。但是我就很怕生孩子因为我知道，无论我听很多就是生了孩子的妈妈说，无论你的老公说什么，你都不要相信他，你生了孩子你就一定会自己照顾的。因为可能也是 mother instincts， 就是你会想要，因为孩子毕竟在你的身体
长了1年了嘛。就I mean 生理上有一些是没有办法避免的嘛，就比如说要怀胎10个月，但是我觉得生了孩子之后，比如说孩子发烧，有一个人要请假带他去看病，我觉得很大部分一定是妈妈去。对，应该都是妈妈会。我的家庭是我父亲带的，可能那个可能就是家庭教育不一样的那个。其实我的也是50-50，我有很多机会是我爸爸照顾我，也是一下子don't want to do 家务。He's a very good guy. Okay, he just don't want to 教。其实 right， 我在想 right， 如果我爸爸做那个家务 right， 我妈妈也会生气。因为他会做不好，So I think it's for the best 啦，那你们觉得在感情中男女应该平等吗 ？No， 为什么？我觉得 no 的原因是因为通常人家都会觉得不算是，但是我觉得男生跟女生带来 bring on the table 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如果是一个女生的话，我的存在就是the best thing already. What else do you need？ 难道你说我不够吗？举一个例子，对吗？就是男生应该在一段感情中 make the first move 吗？我们的调查中有一半觉得算是歧视。我觉得我前一段感情都是我在追男生，所以这个对我来说肯定不是歧视啊！你要过来也很好啊。还有很多女生 is like her that are willing to make the first move。你想要的就去追求啊。为什么你会反追男生？我的 type 啊。对不对？喜欢就要追求。我爱上了 Rusama。那你们觉得就应该男生向女生求婚吗？比较浪漫吧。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 did the opposite. Yeah, she asked her boyfriend to marry her, and I laugh at her. So maybe I also gender discriminatory. I don't know. 为什么你会笑他？I don't know. Like 我看那个 IG story 呗，我看到那个男朋友这样做，但他这样，我觉得很好笑 ，bro。我不懂为什么，但是我就觉得很奇怪 ，like to me, I don't know。我觉得都可以问吧，不过男生问比较普遍，肯定。如果你的女朋友 go in to you, how will you feel? Oh my god！ 没有，我看我也会先笑，我看我也会先笑，其实，不过我会接受了。我会先笑，而且男生做求婚这一个举动来说，我觉得是人生中他们可能只会做1次的事情，而且都是我觉得男生也是有这种幻想。我求婚的时候我会不会很紧张？我很紧张，我想求婚，而且我认识的人可能不是你们的年龄 group 了 ，but 就是我认识的求过婚的男生都说，他们在计划求婚的时候，他们觉得自己更爱老婆，or like 我 get reminded of all the good times. That's so cute. And like 而且你看影片的时候，他们都很紧张，然后我要去 marry me please, you know. 那你觉得男生去 NS 算是性别歧视吗？如果当兵了之后 ，right， 他们进入公司工作的时候，他们的起薪比你的高，你觉得公平吗？ No, you're getting paid before what? 所以起薪应该一样，所以你觉得算是性别歧视？ Yeah. 因为我们做的调查当中，只有24%觉得男生当兵是性别歧视，可是起薪更高的话，只有37%觉得是歧视，所以多部分人觉得不算是歧视，就男生应得更高的起薪，因为他们去当兵2年。他们需要多一点钱呢？我不明白。当兵的那个薪水很低 ，like $800。我觉得很多人都觉得当兵是浪费时间吧，很多人都听说，很多人都说。当兵浪费时间啊！你们都可以去大学了，我还要在这里。然后我出来才大学，然后我考完大学27岁了，那我才刚开始工作。可是一个女生可能去职场就是功力就是已经有了3-4年这样子，可能他们就会觉得是不公平。但是来很多男生会说，为什么女生不需要去当兵？就通常那些体质比较好的，他们也会自己，如果他们觉得他们被歧视了，他们自己会去。我们有那个选择啦，他们没有那个选择。OK，so maybe 有一点不公平啦。OK，我 admit 啦。平淡，但不算是歧视。那你们觉得你们在多大程度上有符合自己的性別角色？就比如說，你們小時候會有人跟你講，哦，女生就應該怎麼樣嗎？然後我小時候我真的想，我應該掃地，我應該抹桌子呀。我以前我真的有這種想法。我越大，我會覺得我會比較有在一個 gender role 裡面。以前小的時候，我比較倔強 ，woman run the world，you know that kind of 感覺，you know Beyonce vibes，I slay queen。I mean 現在也是，但是我覺得很多東西就是一個女生有，其實也很多 privileges，所以
I want to wear a dress, I want to dress girly, I want to feel feminine, you know， 我想要更多的女人味，可能是因为我老了吧，you know， 比较老了，就比较想要化妆啊，想要打扮啊，想要尝试做一些女生喜欢做的事情，这样子。那比如说你拍那些比较性感的一些 content， 就是因为你本身喜欢吗？还是？对啊，我觉得女生都要有一个 platform to express their confidence。对，很多人跳舞是因为我就有自信 ，I feel confident， 我就是想要在这里感觉到我在做一件事情，让我自己更开心、更好，我会变得更好，所以我才会去开始拍就是开始跳舞啊 ，you know，heel dance， 就是感受一下 more 更有女人味的感觉，就是想穿高跟鞋这样子。那Charlotte，你为什么会觉得说你小时候更 fit into 那个 gender role， 可是你长大之后就不想要了？我已经懂了我要什么。I want to work. I want to achieve things on my own. 我不可以整天坐在家里做家务了，因为我不相信这些 gender rule。因为对我来说it's 50-50. I'm a 50-50 person. 对我来说应该是一半一半。如果我上班，那你没有上班，你应该做那个家务；如果没有上班，你有上班，我会做那个家务。我觉得我长大之后比较适合男生的 role 的就是，可能我没有被迫想要去健身，不过我突然间我身边的男生都去健身，都去晒太阳，都去打篮球，然后我就突然间OK， 那我应该打篮球，应该健身，应该什么的。我们做的调查当中，就是问他们 How much do you conform to gender roles 啦？然后其实是多数人是 is leaning towards no 啦，就比较多人会觉得他们没有觉得自己是男的就要 man 一点，所以可能我觉得现在 Gen Z 都不会有这样子的传统思想了。我觉得很多时候都是不经意的，我觉得这个答案一定是 yes， 因为我觉得很多时候你真的很不经意的，你就会说我是个女生，我应该这么打扮，我是个男生，我应该这么打扮，我应该去健身。我对这个调查结果也很吃惊因为我本身我是觉得 leaning towards 我会 conform to 我的 gender role， 可能跟你一样，就是年纪比较大了，我就会觉得我自己应该更 feminine 一点，而且我自己想要变得更 feminine 一点。那你们希望男女之间的那个 gender issues有什么改善吗？我真的觉得新加坡还 OK，so whatever this is right now, I'm okay with it。我觉得新加坡政府的就是法律吧，都是偏向女生，比如说离婚还是很多性侵的一种问题，都是真的都是比较 side 女生的。就那一个法律可能也给很多女生比较有安全感，所以 they're more free to express。真的，你去刷抖音看一看吧，你看一下你就知道世界其他国家在干什么了。当然有地方可以进步啦，but then 我觉得we are going at a good pace。可能我觉得 conclusion 来说，就是男生可能被歧视的时候，他们没有觉得自己被歧视，所以也不会就是花精力来说出来刚刚那个女生摸了我屁股一下，你知道这种东西，所以觉得说可能不是说男生没有歧视，而是可能就是没有够的资料来说男生对。我觉得男女就是生而不同，很难达到完全的平等，但是我觉得公平就好啦。而且喜欢做自己就做自己咯，你喜欢 feminine 一点就 feminine 一点，喜欢美一点就美一点啦。谢谢大家的收看，喜欢我们视频的话，请记得点赞、订阅、分享，拜拜。